咱们已经知道 DeepSeek 是个很厉害的智能助手了，那它和咱们平常用的 APP 以及工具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？这可是个很有趣的问题哦。你看啊，咱们平时用的一些 APP 像百度呀，它就像是一个超级大的图书馆管理员，你得自己去这个图书馆里找书，搜索信息，然后在一堆书里翻来翻去，找到你想要的内容。这个过程可能很费时间，而且有时候还不太准确。还有像微信这样的通讯工具呢，它主要是用来和朋友、家人聊天的，虽然也能分享一些信息，但如果你想让它帮你解决一个专业的问题，比如怎么修理电脑故障，它可能就有点无能为力啦。但是 DeepSeek 就不一样了，它更像是一个智慧超群的小管家，你不需要自己去费力的寻找信息，只要把你的问题清楚的告诉他，就像跟朋友聊天一样简单，他就能立刻理解你的问题，然后给你一个非常精准的答案。如我们在设计产品的时候，过程往往很长，且信息不对称。我想要设计一个好看的手机壳，设计师和 DeepSeek 都不知道该怎么设计。但要是你说，我想设计一个给年轻女生用的手机壳，材料用软硅胶，样子要可爱卡通，还要能防摔、轻薄，把用的人、材料、风格、功能这些要求都说明白，不管是 DeepSeek 还是设计师，都能清楚该怎么设计，朝着满足你要求的方向去做。记得点赞、关注加收藏哦。